不行，它水会一直漏出来哦。我们刚刚那小子好帅哦，我现在又不喜欢你了，我想要嫁给他。啊，你说什么？历史老师啊？啊，跟你差不多岁，你嫁给他有什么前途啊？他帅啊！看看您的以前以心哎。要嫁人还是嫁给医生比较好啊？是啊。